在秋天季节来讲，有水梨，还有柚子，可以吃一点白色的食物。你身体来讲的话，你可以用这个清新净化精油，可以抹在这个鼻翼两边、迎香穴这个地方，还有喉咙这个地方。你抹一抹以后，可能会比较舒缓。有人黑眼圈很严重，可是他睡眠很充足，为什么他还很严重？因为他鼻子过敏，可能鼻窦炎。他的黑眼圈不是因为他真的熬夜的黑眼圈，而是因为可能鼻子堵住了。好，那有的人是鼻子过敏嘛，可以用这一瓶清新净化精油抹你这个肺的经络。那你也可以抹喉咙、抹鼻子、抹这里。这样抹一抹以后，我跟你讲，一天才用2滴而已，把它当做是一个习惯性。早上要去上班，你就按就好了啊，按。我们这个精油它是借由皮肤搓热渗透到里面，手上有精油的人，假设你有哪里不舒服，你可以针对这个精油下去做调理就对了。人家说咳嗽是最难治疗，你感冒好了，可是就好像留了一个病因，那我也看一点少点，那你就可以用这个精油抹看看，把它当做保养的方式，就好像你每天要喝水，把它当做保养的意思来抹就可以了。